泰达币是100%的是由马明哲，也就是陆金所的背后这一帮人和王岐山控制的世界金融集团，包括华尔街的一帮王八蛋们。泰达和币安都是全世界前5大的数字货币的公司稳定币交易所。一个币安30亿，就是3000万的所谓的注册用户到5000万的用户，实际有效用户1000万。过去不让 KYC 啊，不让 KYC， 他竟然没有执照啊！这个孙子，泰达数字货币玩的是金融工具，他们加在一起就在全世界搞的就是数字人民币国际化，还有区块链下的市场份额的占有。更重要的事情，提前把中国人最早去投资数字货币的人的信息和数字货币的安全和安全护照提前获得。你第一个去投了币安，你所有投资的信息、个人数据被他掌握了。未来共产党想让你闭嘴和威胁你的时候，就拿你这信息威胁你。所有投资过币安和泰达的都跑不掉。这是为什么泰达搞了个稳定币，它的稳定币是准备共产党和美国经济脱钩以后，它有稳定币，它就代表了第2美元。它不是让你这些小客户挣钱的，它是给共产党自己是避险的，替魔鬼避险的地方，你觉得是老百姓安全的地方吗？何况是王岐山和陆金所，他1秒钟可以给你关掉，让你不会像什么 Luna 还有1天的时间归零了，你连1分钟时间都没有。泰达和这个 Luna 还就是 USD 这块，他们整个的背后全部都是共产党领的。而且我们要把整个泰达币，包括这次泰达币的所谓它稳定了，在稳定之前的调查的结果真实性，这就像现在我们一会儿要说到的史蒂芬问的官司一样，随着时间的推移，经过各种案子和各种刑事上定罪、民事上起诉的案子，我们会找到共产党在美国情报、网络、货币、金融的对西方的这种侵略式的经济超前战、法律超前战的证据和地图。泰达币就是一个很好的证据。赵长鹏绝对是我们那个灭共的好工具，饶不了他，放不过他。他们的这种操纵都是我们灭共的工具和证据。而且我希望战友们真的长智慧看一看，了解了解这些人的背景是什么，钱是什么，有过什么历史，他有什么样的风险。